大家好，我是张董。好，今天是你来问，我来答。前天发的影片有个飞友就说到他的痛点但是我觉得，这个问题的话，我来先读一下我的痛点，飞机怎么调试都做不到模拟器一样稳定。首先是转速稳定螺距快推和力中摆，大概1秒来回3次，哇，很厉害，这个是高手飞机总会尾巴摆一点点，就是有点调转。PID 再怎么设置，螺距补偿从20到100我都试过能减轻，但不能消除，达到模拟器水平。可以尾巴一根棍，明显看到土豆仪用力修正尾巴，机身几厘米摆动。录视频看不出来太小的震动，但是眼睛明显。哇，这个飞友04区域看起来就是个高手那整段文我看起来我的感觉是 K 霸这是猜测而已凭感觉好，一台飞机其实不管怎么调都很难调到跟模拟器一样的稳定除非你是真的飞700真的飞550以上即使550可能还是难免跟实际上面会有点差距的但是我们调机的话大家一定记得往模拟器的水平下去调就没有错了，因为你没有参考的标准，所以你就是往你每天飞行的模拟器标准去调，这样就没有错了好，首先的话你的这个重点就是说想要跟模拟器一样稳定那其实模拟器里面也可以调滚转速率你可以调 ESPO那这部分我不知道说你的调整的是怎么样那通常我们一台飞机要调稳定我现在一个一个来解读要调稳定通常就是说我们的遥控器的中立点 ESPO 的附近，你可以调柔和一点，和缓一点那这样子它飞起来的稳定性就感觉会比较高了那因为不一样的陀螺仪啊、飞控啊、K 霸啦它的调整的方式不一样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有分软体和硬体那我想说你的问题就是首先是转速稳定好也就是调转嘛，对不对好，那关于这个调转的问题呢，其实我昨天在飞550的时候，因为我很久没飞550，那我又把550加上 Rotofly 的那个飞控，哇，你要快打的时候真的是真的是心里面会有点点有些飞机它的极限就是做不到比方说550你用6S 的电池下去飞，你即使放电倍率再高那还是做不到当你要这样啪啪啪啪啪这样打的时候，它就是没有办法因为这个是它飞机的体重加上它机翼的负担它就是没有办法达到那样。所以前几年就有出那个8S 的，我觉得8S 应该可以明显改善这个问题就是高电压低电流。那现在是6S 呢，因为它的电流很高再高下去，我大概我在飞的话，就200多安培是正常的可是200多安培其实已经接近它的电装的极限了是蛮危险的好，所以为什么说飞550就哎呀，可是也没有办法，要练手要练习去抓它那个调转的那一瞬间的甜蜜点，要把它再抓回来，这个才是真正练技术的地方好，又扯远了我们讲到调转嘛好，调转几个问题首先一定要先把硬体和软体把它拆开硬体呢，就是说我们直升机，比方说马达比方说这个马达尺啦那像这种问题我来讲一下硬体的话，第一个就是它的功率问题其实我觉得说这样子的话我会先以因为我感觉到这个飞机可能是380等级所以我就先以我的感觉来解释一下好，那我们刚刚提到嘛你要调转
很多飞机都难免的第一个马达的规格这颗马达的规格我不是指这台啦我是以它来做比率这个马达的话通常的话它有它的输出功率和 kV 值kV 值加上适当的齿比，可以达到我们指定的转速那其实还有一个背后还有一个很可能在这种等级的飞机上比较不为人知的，就是它的输出功率输出功率就好像汽车的那个马力的大小扭力的大小一样所以我们用到一颗马达的时候，我们第一点必须先确定，就是找出它的转速和扭力最佳化的那一段我这样讲听得懂我再把它再解释一下通常我们飞机拿到手上的时候，是会先确定它的转速我们的定速有3种嘛电变定速陀螺仪定速，还有我们现在的飞控定速，我会把它拆开。其实飞控跟陀螺仪是一样的东西只是我觉得说，现在我们讲，比方说像Fly Dragon 的 F722之类的我觉得这个是要用飞控来形容，它会比较贴切好，那陀螺仪的话，像金脑、野兽、K 霸、B 霸、B 霸 Neo 这些我们都可以把它称叫陀螺仪。好，我们刚刚提到硬体，对不对？也许这颗马达它的输出功率够吗？足够你这样飞行吗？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它的齿比对吗？大家有没有看到中间的马达齿？这马达齿它的齿比是最佳化吗？不管什么样的马达，多少的功率，它一定会有个最佳化的齿比你必须把它找出来。你必须把它找出来我如果说你是用电变的话用电变定数，就是电调定数的话，有一个点我一个值给大家参考一下通常10%的10%就是10%的油门会插到一个齿比比方说插到10%的油门你可能用加1齿或少1齿，比方说13T 12T， 那它就是差不多插一个齿比那有时候我们转速把它调高了，我们油门调高了转速高了，但是问题是它达不到它扭力的最佳化假设说哇你飞2000转但是你的齿比转速到了，可是它就是会调转，这个时候我会建议你要不要把它降一个齿比看看然后再提高油门达到你的最佳化。那以我自己调机的经验的话，通常我飞机来，我会先把它调，比方说60、70、80%的油门我来先看一下哪个齿比是它的最佳化。那有的时候呢，它的曲线就是说它的输出曲线可能在70跟80的时候是很和缓的。大家懂我的意思吗我们输出的曲线一般是假设一个斜线好了但是可能到了60跟70的时候，它是这样有点缓坡了我用我的手指来代替看得懂吗它的输出变一个缓坡上去了本来是我们斜线是这样子嘛它可能到这边是60、70 70到80是很和缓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可以油门加减5%慢慢的把它找出它最佳化这是它输出和缓的曲线。对不起，我用这种方式表达这个是我在找出它的曲线比那这个时候呢，如果说你觉得转速到了，可是还是有点掉转，那我建议你把它调一 T 再调一 T 试试看100%有用只是说你有没有照着去做而已这个调转的部分硬体大概呢就是马达齿和油门的曲线把它搭配好，这个问题应该都可以解决。再无法解决，那就是你真的飞得太暴力了这个飞机已经超出你的极限了好，第二点暖体的部分好，那再来的话就是说我们电池的问题这也是通常我们遇过最多的电池有什么样问题呢来，电池放电倍率不够像我是用5280C那倍率呢就是5200毫安乘以80，这个是它瞬间最大放电的电量
那你会遇到几个问题？如果说你飞得很爆你会发现说，哇，刚开始可能前1分钟飞起来电池非常有力，啪啪啪的这样子，那为什么后来会没力呢？假设5200，你飞了1分钟掉，它可能剩下4000毫安时，4000毫安时再乘以80C，它就没有当时的动力大了因为它是随着它的放电和乘上它的倍率，它的容量会一直往下掉。所以你飞到中后段没力是正常，所以你看我们大家一般在飞的时候，就是刚开始尽量把一些很爆的动作把它飞掉。那到电池的中后段的时候，你可能比较没办法呈现那种暴力效果的时候，就转别的动作把它代偿转过去那这个电池的话还有几个问题通常我们买到的会是怎么样？有可能遇到最多这样虚标。什么5000，他直接给你标100C，我标80C，结果它飞起来只有60C，甚至不到60C，可能只有40-50C，这个虚标问题其实还是蛮严重的了通常都建议大家直接买有信誉的厂商，那我也不建议说买的太贵因为电池实际上在我而言，我大概就是以前比较常飞，大概就是半年换一次那现在比较没有那么常飞，大概就是1年换一次有很多电池其实还是要靠口碑下去问一下这样大家飞起来会比较保险那没有厂牌的一定要问清楚，问问别人的使用心得再买，不然虚标的问题是蛮严重的那电池的外观呢，有时候我们看一下，像我这5000毫安80C，那一样的5200，大家有看到哇，做的好大一颗的假设这颗是780克，你看到5200毫安做到850克去，哇，那个这个叫什么？以大犯小，以大欺小，他就把它的容量规格做很大，然后再给你标示的比较低的，比方说标示5000然后放电倍率多少这种也是有那我们用电池的话，基本上就不要用太重的照着口碑买就没有错好，电池再来就是说我们软体的部分了通常的话我们都是把陀螺仪我们的飞控我们会调定速的模式。好，那我们的这个定速的话大概区分几种一种是电变的定速然后再来飞控的定速，陀螺仪的定速好，那这几个部分的话在设定的部分我们必须把它搞清楚那如果是 K bar 的话，那毫无疑问就是直接设定电变的定速就好了那电变的定速呢就分2种一种叫做stall 模式就是标定转速模式那另外一种叫做精灵模式这2种各适用于哪里呢好，只要是你的电池很多，或是规格不一致或是容量可能有点差距放电倍率不一样，那一律建议用精灵模式好另外一种叫标定转速，如果你的电池是一致，不管容量放电倍率规格都完全一致的话，那毫无疑问的你就要选择 stall 模式标定转速。标定转速的话就是你油门先设定 50%， 然后在电变设定好 stall 给它转个30-40秒再关掉，电重插插头拔掉，电重插上去那就完成标定记得电变的设定你设定完一律要重新上电才可以存储起来好，那如果是精灵模式的话电变自动帮你处理好了这个就不用你烦恼了但是你如果是电池规格一大堆绝对不要用那个 stall 模式有些电池比较差的电池确实是会把它拉坏掉，那个拉电确实会把它拉坏掉，会让它死得很快好，这是我们的这个定速的部分那至于K bar 的话，就不要想说用那个什么点点点的定速了，那本身也不支援，那个功能已经拿掉了好，那至于说其他的陀螺仪定速，因为我用的不是很习惯因为
我的感觉反应太硬了，反应太硬了，所以我试了几次之后，我就没有再用陀螺仪的定数。我是后来用到像这个 RF 的飞控的时候，哇，我才重新把我的定数交给飞控来处理。这个 RF 的陀螺仪非常优秀哈。如果你们还没有用 RF 的陀螺仪，强烈建议你试试看。一颗2000块多一点台币左右，非常超值，也没有什么版本的问题，功能又强又多。我可以讲说是秒杀市面上的所有陀螺仪。好，这是题外话哈。好，那另外一个话是什么呢？来我们软体的设定来调转的问题怎样？螺距太大。那什么叫螺距太大？其实我觉得说我们一般人飞行不是说像职业飞手那样子的话飞得超级厉害那种万中选一的那种的一般我都直接建议你可以把你的油门不是油门的螺距设到12度就好了。因为比螺距更重要的是定数它不要调转。那转速的话，我们可以透过油门来固定。比方说60%、70%、80%，或是说你找到它输出的曲线之后你可以把它设定成，比方说82%、78%，你可以设定的更细节。为什么说螺距不要设那么大？通常螺距一大的话会怎样？这个螺距这螺距一大的话，我拆开大家就可以比较了解你看像这样螺距那么大和我们一般的螺距为什么？你螺距大的话，马达负载就大那马达负载大的话，那肯定调转那肯定调转的话，你的电变、你的马达都是处于在那种高负载的状况下那这个时候就很容易烧电变或烧马达了那与其这样子呢不如我们把螺距设小一点，然后把油门加大一点。你懂我的意思吗？我们可以把螺距设定小一点，比方说到12度但是它可能你会觉得它不够喷，没关系，你再把转速提高假如说你本来飞70%，我刚刚讲嘛，差1尺差10%，差10%那就再把油门往上加这样子你就可以得到你比较好飞的那种感觉了你不要说我13度，结果油门只设70%、60几%，这样是不能飞的那种观念要改掉了像那种小飞机，它的转速是很重要的还有它的转速到达一个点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说哇，它们飞起来很好飞，非常的稳定所以我也不知道说你转速到底是设定多少，但是感觉好像转速是不是低了点在我看起来，因为转速低了点的话会影响什么？会影响锁尾转速低是100%会影响锁尾的那你尾巴锁的锁不好，你飞起来就会很痛苦我们看一下尾巴尾巴你看尾巴至少要达到这样的滑顺在你尾巴没有这种滑顺感的时候，你如果尾巴调起来是有阻力的时候，那我都建议你不要调它，因为你就是白调而已因为你怎么调都调不出来一个结果的，可能这里卡，那里涩，怎么这里会堵一下，那里会多转一下在尾巴还没有达到，你看，哇，上下这样子的时候你们看到，在尾巴没有调到接近这样子的水准的时候，我就建议你再把原因找出来那尾巴为什么没有办法调比方说大家有看到这个螃蟹爪锁太紧或是尾轴滑套太紧或者太涩啦像这部分可以放松一下螺丝像这尾巴部分你稍微放松一下螺丝，然后沾一点螺丝胶去把它固定这是难免的可能不管新机或者什么转起来就是有点这个色卡顿的问题
好，来，这个问题要克服掉，你再去设定你的尾巴，不然，哎，白搞了啊！来，有没有看到这边？这是舵背的内外孔，一般常常遇到的话，就是解析度不够。解析度不够的话，就是说你调的太外孔了。那太外孔呢，行程你会发现，我的行程怎么那么短？怎么70、80而已？好，那这个时候你如果尾巴锁不好，你觉得好像解析度不太够，怎么嗖一下就转过去了哈？咻一下就转过去了哈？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调整一下舵背的内外孔好，这个很重要，尤其在 K 把上好，然后我的摄影机又掉了哈。好，纵观以上几点，那如果是机身摆动，有一点很重要。好，我遇过那种机身扭曲最多硬体上的问题是什么？好，用易碎舵背。我为什么把它看不进去？为什么说是易碎舵背易碎舵背的话，顾名思义，它就是为了降低我们炸机而对舵机带来的风险。那其实易碎舵背易碎舵背只适合于停选。因为当你在做动作的时候，你会发现它舵背非常的暖。像我用这个都硬邦邦的。我用的这个舵背名称叫做一斤舵背，因为它是称斤卖的。但是这个舵背非常的硬非常的棒估计用不完了好，那这个舵背的话，它的质量就暖的当你一暖，你在飞行上的时候，我比方说做个钟摆那个飞行上来回这样，他在做动作的时候，那因为舵背暖了，所以你的动作会变形。用易碎舵背飞3D不行，no， 绝对拒绝掉请你换成这种硬邦邦的舵背，塑料舵背那不要讲别的，550以上一定是用铝合金舵背，这你也不用考虑了550以上一定是用铝合金舵背，不然飞起来那个飞机会有一些不正常的扭曲和摆动好，记得易碎舵背，请你换掉它不太适合用然后呢，机身几厘米摆动是指的尾巴吗？如果不是指的尾巴的话我觉得说在你的这个感度的部分通常我们十字盘也有感度嘛复位的感度、垂直的感度那如果说在 K 把的话，就是只有十字盘的感度，十字盘的感度把它降低一下一直降低到它上下拉的时候不会抖那你只要是调直升机的所有的感度就是摇升抖降快速抖的话就表示它的感度太高了那摇的话就表示说那个感度太低了通常可以1次5初调，那你细调的话就1次3我是指 K 把而言了其他的数值要看个别的经验在个别的回答好，不知道这样讲解大家了不了解我应该全部都讲过，应该没有漏了吧好，那就这样吧，结束这一回合 OK 不对啊，还不能结束还没讲完呢这是指的是我们的硬体和软体的操作上。那其实呢，我们每一台飞机都有它的极限当你的技术到一个层级的时候，到一个阶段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可以飞在飞机的极限了其实我还有一些问题，我还有一些方法可以再教一下就是说，其实我们在做极限飞行你就是说，你会发现说那个飞机已经有些不正常的状况要出来的时候，你只要直线飞行、极限飞行，我告诉你是 K 把，
你就要取消掉了，就不要用它了哦。因为K 坝 B 坝在很极限的飞行的时候，尤其在自旋的部分的时候，比方说你超过580、590的时候，你又做一些极限的自旋动作的时候，它很容易会卡住。哦，我在建议大家就是说，你只要做极限飞行，一律换陀螺仪，换金脑啦。因为野兽我以前用过，我的感觉不好，所以我就没有，我就比较不推荐野兽了哈。金脑不错了哈，但是与其花那个价钱，还是回到 RF 上面，我又推荐 RF 了哈。真的是不错，很好用的陀螺仪，自稳救机，然后什么鬼东西都有哦，然后设定的层面又广又大，对不起，又忍不住又推荐它了哈。好，如果说你遇到这个什么转速不稳定调整的问题，你怎么调都没有办法了。我只能说，那去适应它吧。什么叫适应它呢？因为我们尽一切能力，它已经没办法达到我们的标准的时候，我们改变不了它，那就我们改变我们自己啊，对不对？这个是我一贯的做法，没有办法。好，刚刚讲到什么？立中摆，对不对？好，我建议大家比方说像中摆是这样打，对不对？那打很快，好，那遇到这样的情形的时候，它会调转。可是，比方说1秒来回3次嘛，哇，好厉害！我大概1秒来回2次而已，太厉害了好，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学习抓螺距螺距正负转换的甜蜜点要把它找出来你1秒钟3次就是啪啪啪啪这样子嘛，对不对来回1次嘛等于是0.3秒1次来回我们把节奏放慢一点比方说拉成一个彩虹，或是说我们把节奏改变掉，啪啪啪啪本来是这样啪啪啪啪啪啪，那我们把节奏改慢一点，啪啪啪啪甚至说你还抓不准的话，你把它改成做彩虹。彩虹是怎样？钟摆是这样子嘛？我们用侧面看好了钟摆是这样，你这样子很快，对不对？那我把节奏摆慢一点。那再不行抓不到的话，就做大一点的彩虹。好，那为什么要这样子做？这样子做是在抓它螺距转换时候的一个最甜蜜的一个点在那边比方说过来的时候，这个点我们拉回来的时候，这个点其实我们在飞的时候你可以学习的去停顿一下那 0. 几秒你去学习抓那个 0. 几秒的停顿点的时间它的转速就补回来了就是这个螺距我是美国手嘛你要去抓住它刚开始的那个停顿点那停顿点你抓不到怎么办？我们就打彩虹推过去拉回来，然后节奏放慢，去学习去抓它的那个甜蜜点因为那个点就是它正负螺距转换时最大和最小的时候，它是最容易调转的时候它是最容易调转的时候，所以那个点你稍微可以这个点你稍微可以把它 hold 住一下假设停顿来在这边你如果稍微可以把它 hold 住一下，它的转速就在那 0. 几秒马上帮你补回来了那过去的节奏你就要稍微放慢，因为我们不管怎么飞不管什么机器如果说你真的练到手速很快，其实飞机还是有它的极限在像我们一般看最多侧摆这样哒哒哒哒哒这样子，对不对其实都可以做到大家不要怀疑模拟器上面做出来的动作，直升机一定做得到，你绝对不要怀疑这个点这是真的以我飞好几千个小时的模拟器和飞机来讲，真的是这样子好，那学习的这个点来回正负螺距转换的那个甜蜜点把它找出来，通常是我们这边可以稍微和缓一下再推回去，那边再和缓一下再推回来，那你这样子在做的时候就可以知道这台飞机的极限在哪里这样打起来侧摆中摆才会漂亮，因为一旦你抓住那个点的时候，它就可以固定在那边了我们通常飞的时候不是
啊，有的这样子跑啊，或是这样子跑啊，或是歪一边啊，有没有？或是前前后后乱跑啊，这样子，那只要你把那个点抓到之后，你的不管中摆啊、侧摆，哇，都是停在那个定点上，那就可以非常的漂亮的，好，也就是说，手法的改变和细腻度的提升，好了，OK 了，就这样子，祝福大家啦，